最近家长一定要警惕支原体，如果孩子反复咳嗽总好不了，即使不发烧也要想到支原体。支原体很容易导致肺炎，而且呢它不好诊断，拖几天就肺炎了。关于支原体呢，总结了几个主要问题。第一个，支原体感染后能自愈吗？除了一些轻症的感染，其他的都是很难自愈的，家长们要积极的治疗。如果孩子出现了一些肺炎的典型症状，比如说反复发烧、咳嗽，特别是咳嗽啊，经历过的都知道，孩子没日没夜的咳嗽，孩子遭罪，家长也休息不好。治疗的药物呢，主要就是红霉素、阿奇霉素，但是呢，我国的支原体对阿奇霉素的耐药率能达到90%，全球第一。不过还好啊，除了阿奇霉素之外，还有一些呼吸道抗感染的药，比如说环酯红霉素干混旋剂，它被列为儿童肺源支原体肺炎中西医结合诊治专家共识西药首选药物，是新型的大环内酯类抗菌药物，耐药低，也是支原体感染优选的药物，比阿奇霉素更安全一些，不需要用3停4，对心脏呢也没影响。第二个呢，就是支原体肺炎的感染性强嘛，传染性还是很强的，它主要通过飞沫传播，体质差的孩子一定要注意防护。第三个呢，就是支原体感染没有疫苗，把这条视频转发出去，真的不想让孩子因为支原体感染再遭罪了。